我问了啊。我第一反应觉得是夏夏，我都做好第一个问题说，你觉得志成是怎么样一个人？我都想好了，结果上来一说，你觉得哪天约会最开心？我后来觉得是嘉宾啊，就问的话感觉听起来笨笨的，那个字是仿佛有语音的，你在我耳边说他话了。对了。Can you tell me where to go? Been a long time down this road, so far from home. Haven't seen a face I know. So I'll follow the unknown, not knowing where it goes. Come and meet me. Come and meet me. I don't feel right in this place. All you see is a smile upon my face. Yes, I wear these pretty clothes. All you see is a smile upon my face. Yes, I wear these pretty clothes. So they cover up the things that you will never know. Let me fly. 时间到了。对。时间到了。哎呀，这个其实问题都比较简单，我觉得我可能是属于那种带着答案去问问题的人吧，我可能是这种人，就大部分可能都心里有一个预设了，我觉得。一上来问这么现实的问题，
我觉得他第一句上来我就知道她是嘉宾的姐姐，问的确实是一些很现实的问题，很成熟的问题，是他姐姐。我想作为嘉宾的姐姐的身份，去向她最近接触比较多的女生来提问，替弟弟再了解一些作为姐姐想知道的答案吧。总体来说的这些问题给我的感觉就是很当代的现实问题，因为比如收入的悬殊确实会是有一点问题的存在，可能对于他弟弟来说是个很大的压力，其实这就是不适配的，所以他想的这些问题很姐姐，对，我觉得是很好的。对，如果说我是作为小屋的一员，然后和小白是朋友，我觉得他说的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我是表示理解的。但是作为嘉宾的姐姐的话，她给我的答案，我只会觉得，那这两个人之间其实还是有很多的差距和一些不可抗力的一些因素，他俩可能出了小屋之后，也并不太适合很快的发展成为恋人关系。结束。距离，其实我觉得距离不是问题，而且我其实挺想谈异地恋的，因为我喜欢就是说在我空闲的时候呀，我可以去他的城市玩，他空闲来我城市玩，我觉得挺好的。因为并不是说异地恋就一定谈不成，因为你可能在同一个城市你也会拜拜，对吧？我觉得如果这个人值得的话，我还是愿意去努力一下。对，一人提问，哎呀。因为我弟今天不在啊，我还是想知道他对我弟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其实他对我弟的心意，我能感觉到他是在意的，所以我就还是想多帮我弟打探一点，多细问一点。对，就是大部分还是提问现实方向的问题比较多，就像悠悠一样，可怜天下姐姐心。你们异地恋的话，他会用什么样的方式让你会有安全感一点？因为女生嘛，想要的安全感的方式可能有时候不太一样，所以我问他这个问题。然后下来说他是觉得尽量可以多见面，不过他离得很近了，其实北京和天津，然后觉得不用时时刻刻报备，因为他俩都很忙嘛，跳舞时候是看不了手机的。然后后面我就问，因为他开了工作室，他有自己的收入，你看跟悠悠说的话一模一样。然后我就问他理想状态下的这个收入是什么样的嘛？他说他理想状态下的这个收入肯定是势均力敌的，我弟肯定能势均力敌，但是只是时间的问题，对吧？然后我还问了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舞蹈学院嘛，女生肯定是多的，你会不会吃醋？
然后他说的也很客观，他说得看志成这个人的边界感，因为他现在了解不多。如果志成能给他满满的安全感，并且他自己是个很有边界感的人给他，他是不会吃醋的。我当时在猜是小白还是志成，但是我觉得通过后面他跟我说话的语气，还有他问的一些问题，我觉得应该是小白，因为小白可能会站在更成熟一点的角度，或者是更长远的角度去问我一些比较值得深思的问题。对于夏的回答，其实满意都很客观，还是很明事理的。他为啥一定要我打个中国人不骗中国人呢？我觉得这些问题比较现实，确实也是无法避免的这些问题。作为我姐的这个弟弟，我一定要为我的姐的这个未来之路，包括找姐夫的这个，我一定要慎重再慎重。我觉得没问够。对。那他已有的回答已有的回答我认为是满意的，他很真诚。就是我先不说他文字写的怎么样吧，但他很真诚，他很真诚，这很重要。其实我是比较想了解到他和温温是大概在什么时候互相确定彼此的心意，我也好反思一下自己哪些地方没有做到最好。所以我当时想提问的是凯凯。我得到了我想要的答案，在知道他们俩双向奔赴了以后，我就放下了心中的一些执念了。其实，真的想要祝福一个自己喜欢的人是很困难的，但我要努力的说服自己，成全他们。内心真的很煎熬，很难受。
但是也希望他开开心心的吧。就是我打完这个问题的没过几秒钟他就回答了，就是感觉是毫不犹豫的那种。我觉得他可能会说70、80或者98，但我没想到是100。其实我好像当时脑子里也有一种画面，因为其实我经常会憧憬我自己以后是什么样子。2人3餐4季1屋，可能还会有1猫或者1狗。我猜到了他是夏夏，其实他来问我就已经很开心了，而且他也问了关于未来的一些问题，蛮开心的。我觉得他整体的回答都还不错，蛮真诚的，有些东西我能跟他想到一块儿去，很有共鸣。Whispers and tears. How are the love? How are the lies? Showdowns and fear. How are the love? How are the lies? Worries and night. How are the love? How are the lies? Anger inside. How are the love? How are the lies? 弄完了，答完了。但对方问的问题打出了一个哈哈哈哈哈，让我给我整绷，结果整绷不住了。问的打了个哈哈哈，是吗？吹个风，吹着风。你觉得是谁在问你？你觉得是凯凯？今晚有向温温匿名提问吗？没有。匿名提问为什么会选择要问温温？因为我觉得，我是真的感受到了凯凯的，就是对嗡嗡的这种心意吧，就是我还挺想帮他一把的，就是我想确定一下嗡嗡的心意。我说你怎么看待就是你跟雨森还有凯凯之间的感情的？然后他的回答是朋友和可以发展成恋人关系的。就这个，我觉得我问到这儿，其实我就差不多心里有答案了。哒哒哒哒哒哒，好开心呀！
开心啥？你在开心什么东西啊？你每次两个人约完会回来之后就是这样。真的，我发现了，你只要哪一天，明天啊，比如说明天大家集体活动的，你晚上回来就这样。楚涵真太笨了。然后两个约会回来就，我就服了。你都不要太明显哦，姐。喜形于色，这讲看出来了。那有什么办法呢？你说，神经病，太搞笑了。他就很蠢呐、他确实很笨呐、但是我就是被他这种不灵光能打动，你懂这种感觉不？我不懂，我不懂，我懂。嘉宾也不太灵光，对对对，就是那种他们俩都呆呆的，他们两个人。他这种不灵光，就是感觉好像没有太多的恋爱经验啊，感觉整个人笨笨的蠢，就没人教他。然后你就看有时候看他那种笨拙的样子，你就觉得还挺可爱的，就这种感觉。你知道吗？我刚刚跟我妈聊天嘛，我妈很反对我找个年纪比我小的。为啥呢？她觉得小弟弟靠不住。哦，那倒也是啊。哎，说的好正儿像那种。八经的相处中，你自己知道。对的，一个人靠不靠谱，我觉得跟年龄没有什么关系。因为这个年龄的问题，可能家里人可能还是会有一点反对，就我妈会反对。因为我妈说，就问我最近怎么样呀，然后男生都怎么样嘛，然后我就拍他们，就男生做饭嘛，我说有弟弟们好开心，每天都有饭吃，然后我妈就会说，意思就是说弟弟还是不要找，他其实不太可能。他能，我跟他个语气，他说找个弟弟一个问号，我不会回了，我不知道回什么，所以很多不确定因素在的。但是我觉得我有自己的想法和主见，怎么说呢？就看这个人值不值得。我觉得如果这个人值得的话，我还是愿意去努力一下。对，边吃边跟你聊聊。怎么说啊？晚上提问的时候，你看你姐问了些什么问题哈？你认为对方就是你能接受的另一半的最低的月薪收入，是多少？他给我的回答是，1万元左右。就是我问的可能是，经济上，然后现实层面上的这种问题问的比较多一点。你自己怎么觉得呢？那我确实目前收入来说确实是不太稳定啊。这可能是我觉得你们两个之间的一个存在的一个问题吧，对不对？因为我们在小屋里的生活是很快乐，是很单纯的，但是我们总归是要回归到我们的生活里的，我们还是要面对很多的问题。就好比如说很简单的一个问题，打个比方，你们现在互相是有好感的，那你说出了小屋之后，你谈上恋爱了，在一起了，那是不是就要面对异地的这个问题？那就得经常飞来飞去，飞来飞去，飞来飞去。你总不可能说都是女生去付出，女生跑过去找你。那作为小白的朋友，我肯定也觉得不好，对不对？对。那对于你来说呢？要上课，时间是一个问题，然后经济方面，你说你每个月或者每周来回飞，现实吗？并不太现实，对不对？都没有说，那到了再说，到一点什么小节日、小纪念日，想准备一点惊喜和什么，都会变成很有压力的事情，对吧？这可能是我想的方面，我可能就想的要更远一点，因为毕竟小吴今天已经是第8天了，明天第9天、第10天我们就结束了，所以我可能会往之后想一想，是要往这些方面想。对，毕竟他比我还要再多3年的社会经历，你们俩之间差了有6岁。当然我是觉得了解和继续接触是可以的，因为这个世界上其实很难遇见2个共同都能有好感或者是磁场能对上的人，这个是很难得的。但是以我的角度来说哈，我只是觉得建议你
不要太快的发展。确实是会上头，然后也有点冲动，但是我的理性会把我拉回来，因为我确实有考虑这些问题啊，那就会想得很烦啊。今天晚上找你跟你说这一些，就是让你不要冲动，因为，我了解你的情况。虽然说我跟小白的关系，我跟大家各个女生的关系还不至于说到什么特别好的闺蜜，或者是我们有好几年很深的感情，但是我也希望每一个女生就是能够找到自己喜欢的，也适合自己的，我也希望她们可以收获幸福。这些你说这些话我肯定就都懂了，但就是慢慢了解，因为小白给我的没有，我其实会有种就是我有想到这些问题，但又有一种不想面对的感觉，想逃避，但是因为这个东西不是你现在能解决的。对，它确实是你现在还没有办法解决的。你不能说我一下子我就能怎么样到什么样的境界去了，就这个你没办法解决。但是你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你们两个之间的相处放慢一点脚步，再多慢慢了解。因为他给我的回答也是他并不着急这一些。但我其实觉得这其实无形中也会给你动力吗？会吗？会的，其实是给我一些正向。就行动是更重要的。对，它能够变成你的动力，就是更好的。对，你会觉得我想要让我自己变得更加的优秀，以后一起创造更好的生活，那我要更努力。这是你能这么想很好。就是当我想对你好的时候，我是有这个资本的，你得有这个底气。对，现在你就要朝着未来的这个想法去努力。对，走吧，回去睡觉吧。好嘞。噔噔噔噔噔。我给你煮一个绝好吃、最好吃的火鸡面。好，快煮吧。其实我也饿了。你也饿了？但我不想吃东西。今天是不是也不能看信啊？今天能看信吗？不能吧？我估计就是不能吧。你写的啥？真是可惜了，你看不到我写的信。我今天写的最多的一次。我也写的挺多的。我写的超多的一次。我也写的很多。可以说吗？那我感觉应该是不能说吧，不然他们早让我们看了。不能说。我估计是不能说。我也没打算跟你说。搞得我打算跟你说一样。哼，你吃不吃鸡蛋？吃吧。你写几行？写满了没有？写不满你不要写啊。好，那明天投空白的。没写满吗？没写满，我字小，不像你字又大又。就是为了凑那个凑数。我写那么大，我也能写，好吗？哎，哦对，我没有想到那天晚上我们的信能写的成一样。我写的啥？就我们去约会啊，你也想说，你也想说。哦，对啊，是啊。我可是你的忠实粉丝啊。连投8天呢。你不得给我颁一个粉丝奖啊？怎么办呢？怎么办？什么怎么办？来2天。来2天？你走了啊？就要说再见了。要回去点外卖吃了。怎么办呢？要回去点外卖吃了。回来了。做什么好吃的？有我的份吗？吃吗？不要吃吧，你吃不吃？鸡蛋呢？
吃鸡蛋药，有人煮当然吃了。我跟你说，我刚你打你们有多少？我打的很慢的，巨夸张！我一直在赶时间，能吃的吗我一直在看时间。还有什么能吃的吗？在看时间。妹夫，早了吧，太早了吧，你别这样，这样我有点不敢接受啊。乱说的。我有点不敢接受了，你这样啊。有没有人问你问题啊？都问啥了？这能说吗？我敢说呀，能说呀。我没好呢，肯定不能说呀，要保密的。我可以跟你聊。你现在就可以跟我聊。这不打在吗？哎，没事。聊吧你们，聊吧你们，没事。跑到堵上。哎，我刚问了哪几个问题啊？巨多。首先，第一，不，第二，不，说明他很认真的在回答。第三，不，但是有一句话还是那个了。哪个呀？堵上你的耳朵，你给他捂上。我听不见。就是我问他，哎呀，我走到这手，然后走到这手。你看，我最后悔的遗憾的事情，你知道他说什么吗？是吗？我那天没有找你说清楚。这个还是有点，当时有点那个，你知道吗？我问他好感度100分打分多少，他说多少？100。你怎么知道？而且我问了，就是他那个最长的问题回答10几行，20行，快20行了。就是问的是对北面的好感，对你的好感有什么不一样？他说对他不是，对他是，不是好感，对他都不算是好感。说什么聊完之后，他们觉得，就可能第一天被他那个，自信的那个气场吸引了。Hello，我回来了。哇，送你的花。谢谢。你看看人家。咋了？好吧，没事，你也很好。我怎么了？我就喜欢紫色的。我怎么了？我就喜欢紫色的。我怎么了？我就喜欢紫色的。我就喜欢紫色的。我怎么了？哎，我们俩今天就都收到了花，谢谢。哎呀，他突然探出一个脑袋，然后抱着一捧花就进来了，然后我其实有点意外，没有想到。意外是他的出现，还是意外他抱着花？意外他抱着花，也意外着他出现的同时抱着花，然后那样看着我笑着。能不能让我聊会天儿？我说怎么样呢？你想去其他地方吗？别了，我也没聊呢，我也没聊完呢。干嘛？你们出去聊。出去太冷了，外面。我们不听。他煮面了，凯凯在给我们煮面呢。那等会儿吧，等不煮啊。你们坐远点，我们听不见的。什么？你们坐远点，我们听不见。没事啊，你要说什么他们可以听。昨天晚上开心吗？还行吧，你猜我今天都干啥了？你今天手足约会吗？应该没出去吧？家应该没有被偷吧？应该没有吧？你告诉他我今天干什么了？他今天给你写的流水账，我想想。没有。我乱，我自己编的。我说你好，这什么？我还没写。我今天早上吃了早饭，吃完早饭以后就去房间睡觉了，睡了6个半小时。写信吗？我没写，我还没写呢。他写了流水账，我说放心吧，志成，在你走的这一天里，我睡了6个半小时，没有出去跟任何人玩哦。我自己写的，这是我写的。快准备！人家为什么要这样煮吗？稍微留点水，然后把它烧着，不是大火烧汁儿，让面调节入味儿。
给你尝一根来看，尝一根软不软？两盘尝一根。啊？胖不胖？不烫，不脆。软了。软了是吧？嗯。我今天我5:50下课，我7点钟的高铁，我直接把香烟举头上，呜就冲出去了，然后就下了地铁，然后一路跑，然后才就刚好是在发车前的10分钟上的高铁。然后我在想，我说今天这车要赶不上，我就准备打个滴滴专车来南京，真的。我知道。我给我们班人看了我跟你的照片。啊？哪一张啊？就我们俩坐的那一张，他们就说你有没有那个？哎呀，你们在这都不好说。我不看，我错了，我不应该看的。他们就说你有没有那个然后哪个？他们说你有没有心动女嘉宾？然后我说有啊，然后我就给他们看了，所有人都看了。然后我准备想让大家一块录个视频，然后准备想带给你，但是下课真的来不及了，老师拖堂了。也是没想到，因为确实就像他给我写的信里面，见我都是用跑的，好像每一次他有需要他去争取什么的时候，他一定是跑着去的。这一点其实也挺感动的，他永远都是直接冲，甚至有些还差点摔跤了。我就觉得他真的是一个很真诚的人，我能感觉得到的那种。这个花了，我带了很久。哎，现在下雨了是不是？对，服了。然后你知道为什么有红玫瑰吗？因为其实第一天的时候有一个送玫瑰的环节。哦，我知道，我刚刚知道的。然后我就想着，就是因为你第一天也不在嘛，然后我想就把第一天的补上。好。然后刚好4日，我们第4天认识的，我就补上。然后我其实有点意外，然后我觉得他真的在很努力的想表达他有多重视我，我能感觉得到的那种。我们就跟你聊一会儿。好。你想喝什么？我不喝了吧，不喝。还有呢？你们昨天还去干嘛？园博园走了走，看了孔雀，然后晚上泡温泉。泡温泉。泡温泉开心吗？开心啊。可惜没泡成。其实之前对夏夏其实就是很忐忑，因为2个人约会、3个人约会的时候，我就有点逃避，有点不知道怎么，我自己也很乱。然后我就觉得，我今天如果跟你约会的话，我不知道怎么跟你那个什么相处，不知道怎么跟你相处。可能因为很忐忑，也包括离开了小屋2天，就更忐忑了。我不知道我面临的是什么，包括他晚上还玩了游戏，接触了其他男嘉宾，我就更超级忐忑了。今天就睡了1天。对。最松弛的1天了，就把所有觉全给补回来了。你能猜到是谁问你的什么问题吗？能猜到啊，2个人上来第一句对夏夏，是不是你问我的，说你最理想的生活状态是什么？但是我没想到你能把每个阶段的场景都说出来了。因为我那时候有画面，我每天也在想这个画面。那你那个画面中，不问了。你问呀，这问题不能问吗？那有点那个了。但在那一刻，其实我已经代入了。
带入了什么？就我在回答问题的时候，我在写文字的时候，我带入进去。后面脸是你和谁？谁问的我回答就是谁；谁问的我回答就是谁。真的。那别人问你，你也是这么想的？那别人问题在前面得有个谁吧？你对夏夏的好感是什么？你得有个其实时间太短了，就是我还没写70岁在病床上干嘛呢，我还没写60岁在街上干嘛呢，我还说要跳广场舞的，我都没有说要跳哪支舞，就是在那个你想想，跳广场舞的话，你等你老了跳广场舞，你应该能跳得很好吧？那得看舞伴是谁。当时觉得，其实我好像当时脑子里也有一种画面，因为其实我经常会憧憬我自己以后是什么样子。你觉得如果我们真的走到最后了，会被现实因素打败吗？有可能。啊？为什么呢？说不好。因为大家的适应性都很强。你觉得会有一方会为了对方而放弃自己的生活，是吧？然后大家两个都是不愿意放弃自己理想的人，对，就会因为这种事产生矛盾。对，除非是说一个人去，跟随另一个人。如果有个很好的工作机会，然后也是有发展的前景，但可能不是在天津市，你会去选择吗？我可能还是不会。因为我自己已经不是说我现在做了多大成绩吧，就是我自己起码靠我自己能有一些小小的成绩，我就不想放弃，而且我觉得我可能不会离开天津。天津有什么大学？天津有什么大学？问一下，八卦一下。就是挺开心的啊，因为我没想到他下一句说的就是问，那天津有什么大学？对。来小屋之前，大家就问我志成，你有没有特别喜欢的类型的女生？我一直回答不出来，真的一直回答不出来。我最后只有给一个词，我说她在她自己的领域闪闪发光。那所以你之前就是有谈过恋爱的女生都是什么类型呢？她在她的领域就是怎么说呢？也是比较优秀的人，意思是？对。你呢？那你之前谈过男朋友中，他们都有什么类型？都有什么类型？其实有个人跟你很像。啊？什么叫跟我很像是什么意思？也很细心，然后也是舞蹈生。挺像的。就细心舞蹈生就没了，甚至还有一些小习惯方面。什么小习惯？就是给我的感觉。对。当你觉得我跟他有点像的时候，你会觉得你心态有什么产生什么变化吗？就是你的选择啊，包括会没有一些其他的因素，或者是就是在我之前跟他分手之后，我就跟自己说过，就是我以后都不要再谈这种男生。对。但是那是爱呀，咱们就是说今天这个天聊的被我聊死了。没有啊，我觉得很真实啊，很真诚。但是真的都是说了我真心话。对。那你觉得你听完这些你是怎么想的？咱败家是跟别人像上了。能理解。我缓一缓啊。
但是我那一刻脑子是会晕的，内心很煎熬，无力感。无力感。那所以说你是想过和我谈恋爱的？就从你刚才这句话来说，是吗？你不要套话。不是，我顺着话去聊嘛。拒绝回答。就是已经，就是这个是你非常坚定的意思，因为你是一个很坚定的人嘛。但是这个事情也不一定有那么坚定。哦，那就还有机会。客观上来看的话，是比较坚定，但是咱也不知道。哈哈，哈哈。从客观上来说，就是理性的告诉我自己的话，这是很坚定的。是吗？但是没有人会完全的理性吧，他也会有感性的时候啊，他也会有感性的时候。哦，嘿嘿嘿嘿。哎，玫瑰上面字你看了吗？看了，我都拍了。因为我觉得这也是我的一个小遗憾吧。其实我们第一天有一个选玫瑰的环节嘛，就是我觉得一定要去进行这个仪式，不管后面的几天，包括前面几天，其实就跟那玫瑰一样，我会很坚定的选择你。其实我送玫瑰和小花，我就想告诉他我要坚定的选择你。包括我回去北京上课的这一天，我很冷静，我也很冲动，但这已经是我冲动之后冷静下来做的决定。就是我很坚定的我说，夏夏，我要选择你，然后我要对跟你聊天或者表达我想表达的。还想问问题吗？其实好像还有没问完的。那就问吧。因为我又一时半会想不出来。那就坐会想一想。其实我是有写了一个草稿要问你什么的。是不是很想了解我？我要是不想了解我现在做这干啥？我要是不想了解我现在做这干啥？他说如果不想了解你，我干嘛要陪你坐在这？因为那时候已经2、3点了，然后我其实心里还是有点开心的。然后我觉得这次沟通其实是有效的，就是一定要把话说明白说清楚。然后有点恋爱脑，反正我现在其实包括现在坐在这时候，我都是想着我跟他聊天的画面啊，救命啊！基本上其实都说清楚了，都解开了。我能感觉他迫切的想要跟我解释清楚，这一点很重要。我觉得态度非常重要，就包括我觉得两个人相处，就算以后吵架了，但是如果他的态度不确定、不坚决他的立场的话，我觉得还是不行。所以态度也很重要。就我能感觉到他是真的对我的好感是很足的，所以我觉得是可以再往下观察下去他的。